looking like a smoothie, thick with a little sweetness. We ain't got to hesitate, 'cause baby, this our chance. Feel my heart accelerate every time I dance. Hear you hyperventilating, got me in a trance. I just gotta have the taste, I wanna dance. What you wanna dance for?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在这么美丽的场地一同来见证我们新人的证婚典礼。那接下来要邀请所有亲友们将目光移动到后方的入口处，我们现在要一同用掌声来欢迎新郎进场。亲爱的，我们相处的点点滴滴就像一起构筑一座美丽的城堡，越来越坚固，也越来越豪华。今天城堡即将要升华成美丽的世界，而你就是我的阳光女神，最喜欢你灿烂的开心开怀大笑。从告白第三次成功到今天我们牵手一起步入婚姻，每天十指紧扣一起下班，在路上一起唱歌，一起成长，一起做梦，一起甜甜蜜蜜的放闪。对我来说都是最珍贵的宝物，有你的地方就是我们的家。谢谢你愿意和我一起走下去，从和你交往第一天起，我就一直觉得我是这世界上最幸运的人。亲爱的镇长，亲爱的镇长，很感激我们能在彼此最好的状态时相遇，让我们都懂得互相珍惜。你知道吗？要喜欢你很容易，好喜欢你在我面前笑得像小孩，在生活里总是充满热情。后来我们走在一起，在我急躁的时候，有你安定我的心；在我开心的时候，有你懂我的大笑，不需要多的言语。是儿子结婚的日子，是一个男孩子要正式成为一个男人的时刻。谢谢妈妈，你为我的付出，谢谢在这段成长的道路上给我的支持，不管我做任何决定，都会无条件的支持着我。我要现在邀请镇长，我们先看看天空。爸爸也在上面看着此刻的你，也带上祝福。也是用这个家给你最多温暖的时刻，陪伴着你成长，陪伴着你走到今天。常有人问我确定吗？我微笑地说，从来没有这么确定过。是你让我相信，原来爱一个人只需要做一个决定，就是我想和你一起生活而已。后来也有人说，在镇长身边的你变得每天都很开心，然后我才发现你对我的影响力。想送给你我最爱的一部电影《真爱每一天》。我不需要回到过去的能力，我只要在有限的生命里，可以每天早上起床的时候看见你，和你一起分享接下来的每一个点点滴滴。谢谢你成为了我的老公，在未来的日子里一起歌颂爱情，一起守护家庭。如果爱情存在一种答案，那应该就是与镇长。因为你，我的生命很完整。老婆，我一辈子都要紧紧牵着你的手。